大家好，我是爱分享美食的兔妈，今天和大家分享一款椰蓉麻花面包，酥脆香甜，松软细腻，做法也非常简单。下面我们一起开始吧。首先，盆中倒入350克高筋面粉，放入4克酵母、30克白糖、25克奶粉，打入1颗鸡蛋，搅拌一下。用180毫升牛奶和面，边倒边搅拌，搅拌成大面絮。下手和成软硬适中的面团，然后把面移到案板上，放入2克盐、25克软化好的黄油，用面把黄油包上，开始揉面，来回揉搓。刚开始揉面会有些粘，又粘案板又粘手，借助刮板刀揉到黄油全部吸收。大约10分钟后，用手很轻松就能撕出手套膜。把面揉匀，盖上保鲜膜，松弛20分钟。现在来做馅料，碗中放入75克软化好的黄油，放入35克白糖，搅拌均匀。倒入45克奶粉、150克椰蓉、全蛋液1/2，用铲子搅拌均匀。我们的椰蓉馅料就拌好了。撕掉保鲜膜，拿出松弛好的面，案板上撒些干面粉，把面放到案板上，慢慢转的擀开，擀成长方形大面片，把馅料放上去抹匀。下面留1/3，不要抹馅儿。先把没有馅儿的这一片折回去，接着再折一次，整理一下，转过来，上面撒上干面粉，用擀面杖压一遍，慢慢擀开，反过来再继续擀，最后擀成一个长方形大面片，用刀切成均等的12份，拿来切好的2个剂子，切面朝上按扁，然后拉长，斜的放好，上半部分再憋起来，把头按紧，憋下半部分，把头按紧，一个生胚就做好了。烤盘里放一张吸油纸，放入生胚，放到烤箱发酵2倍大。发好的生胚拿出来，还有1/2全蛋液，刷到生胚上刷匀，放到提前预热好的烤箱，上下火160度烤20分钟。烤好的椰蓉麻花面包拿出来，外皮金黄酥脆，内里柔软香甜，吃一口还伴着浓浓的奶香味和椰蓉味，好吃到停不下来的那种。喜欢的朋友快收藏起来，有时间试试。这期视频就和大家分享到这里，喜欢我的视频记得关注留言加转发，我们下期再见吧。